今天跟随我们的镜头，一起走进沙松鸡的生活。沙松鸡是一夫一妻制的，繁殖季节通常与当地雨季后的种子收成相吻合。筑巢地点在地面上的一个轻微凹陷处，有时会铺上几片干燥的树叶。产下2到4个卵，卵接近椭圆形。夫妻共同承担孵化任务。雄性在晚上孵化，而雌性在白天坐在蛋上。卵通常在20到25天后孵化。早熟的雏鸟身上覆盖着羽绒。一旦最后一只孵化出来的雏鸟晾干，它们就会离开巢穴。父母不给它们食物，它们在父母的指导下学习什么可以吃，什么不能吃。雏鸟从成年鸟胸部浸透的绒毛中获取水分。幼鸟太小，刚开始还不能调节体温，它们的父母在一天中最热的时候给它们这样，晚上为它们取暖。会以家庭为单位，和父母在一起待上几个月。由于沙鸡主要以种子为食，所以它们需要喝大量的水。其他食物包括绿色的嫩芽和叶子球茎和浆果。昆虫食物如蚂蚁和白蚁。特别是在繁殖季节，许多沙松鸡的饮食高度专业化，少数植物物种的种子占主导地位。豆科植物的种子通常是饮食的重要组成部分。在农业地区，燕麦和其他谷物很容易获得，种子要么从地上觅食，要么直接从植物上觅食。沙松鸡的翅膀形态允许快速飞行，有记录的飞行速度可达64公里每小时。数千只的大群鸟在黎明和黄昏飞到水坑，每天往返行程可达121公里。雄性父母在喝水的时候把它们的胸毛泡在水里，让它们的雏鸟在回来的时候喝到稀疏的水分。沙松鸡是地面栖息的鸟类，仅限于一些的开阔地区，如平原、大草原和半沙漠。它们分布在非洲北部、南部和东部、马达加斯加、中东和中亚的印度。黑腹沙鸡和真尾沙鸡的活动范围甚至延伸到伊比利亚半岛和法国。帕拉斯沙鸡偶尔会从亚洲的正常活动范围大量爆发。沙松鸡的头和脖子小得像鸽子，身体结实而紧凑，它们的长度从24到40厘米不等，重量从150到500克不等。雄性比雌性略大，颜色更鲜艳。它们有11根结实的主羽毛或又长又尖的翅膀，这使它们能快速而直接的飞行。翅膀的肌肉力量强大，使它们能够快速起飞和持续飞行。它们的羽毛是神秘的，通常是沙棕色、灰色和浅黄色，以及各种斑驳和条纹，使它们能够融入尘土飞扬的风景中。底下有一层厚厚的绒毛，可以帮助鸟类免受极端的冷热。腹部的羽毛专门用来吸收和保留水分，让成年鸟，尤其是雄性鸟，把水送到远离水坑几英里远的雏鸟身边。以这种方式可携带的水量为15到20毫升。沙松鸡群居最多可达100只。由于它们的饮食是干的，它们需要定期去水源。10种在黎明喝水，4种在黄昏喝水，还有2种在不确定的时间喝水。沙松鸡与人类的互动很少，主要是因为大多数物种生活在干旱无人居住的地区，它们通常不受欢迎，因为它们不是特别可口的猎鸟。今天的视频你有没有学到知识？欢迎点赞留言。